家好，我是小易，分享在巽寮湾的日常。我妈喊我吃饭，什么早餐呀？姜丝肉粥，和爸爸。香。住的离爸妈近就是好，有的时候过来蹭一下早餐。哇，今天的海景超级漂亮的，因为是蓝天嘛，海天一色，天蓝的时候海就特别的蓝，然后可以赏下我爸妈种的花。基本上1到3月广东都没什么雨水，所以特别适合来避寒啊，看看海景，很舒服。我爸妈在新疆旅居的时候弄来的这个花种子开得真漂亮，那个长春花还有这个格桑花开了好久了，一直在不停的开花。它们都是比较喜欢阳光的，越开越大了，这个粉色真美。然后这边的这个三角梅绿荫也是晒太阳晒得越多，它就开得越好。三角梅挺耐旱的，但是也是要定期施肥，它才容易长花。都说养花的尽头是三角梅啊，因为特别好养，每年的这个季节吧，它都会开花。24年底从深圳搬过来这边创业做酒店，前后投入了几十个做装修，然后每个月还要支付租金，因为除了自己家的房子，还有就是有一些业主委托过来的房子在经营嘛。现在主要是夏天做散客，冬天这个季节呢就做一些旅居客，房间都订得满满的，非常多避寒的客人来，也算是在稳步的回本当中，挣的不算很多，但也很知足了。巽寮湾我感觉是比双月湾要宜居，比小金湾要更接地气。在广东这边逛了那么多的海边，还是最喜欢巽寮湾。这里有当地的渔民村镇，还有每天非常美丽的落日。这里的沙子非常柔软，海岸线呢又比较平缓，处于内湾，风浪又小，秋冬可以散步，春夏可以游泳踩水。不过每个人对风景的喜好不一样啊。大多数客人来了巽寮湾都跟我说挺喜欢这个地方，觉得很舒服，也有少部分吧会觉得没有想象中的好，这个就看个人喜欢。赏完漂亮的落日，今天晚上做一顿简单的晚餐，在旁边市场买了一点这个嫩牛肉啊，加点姜丝还有生粉给它腌制一下。黄牛肉一定要提前腌制一下再炒，切的时候也要切断它的纹理。我还另外加了一些水和油啊，这样更嫩。还洗了一点麦菜，今天1荤1素，因为大宝减肥，我做的少。夏天我们酒店散客比较多嘛，我跟大宝每天都要查房啊之类的，比较忙，所以那时候经常在我爸妈家蹭晚饭。现在嘛，客人都是长租的，只要办好入住，基本上就没什么太多事儿了，会比较有时间自己做饭。牛肉不能炒老，所以几下子炒熟了马上捞出来。刚好用剩下的油加点蒜和盐，炒一下这个麦菜。这2道菜做了没有20分钟，特别快。我们2个吃个晚饭，然后一边看着这个《花儿与少年》，最近在追。旁边的小馋狗每顿吃饭就在旁边看，还一边舔嘴。4宝喜欢趴在这个架子上面哦。5福就在我的电脑边，晚上吃完饭我看看电视剧嘛，他有的时候过来在这里陪我。他跟小时候有点不太一样了，小时候会更粘人一点，现在基本上是白天都不知道躲在哪里睡觉，只有晚上会出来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